我是最后一个人了，快要结束了。好，然后我是1/2甲张嘉轩，然后今天要讲的主题是咳嗽还有川贝枇杷膏。然后讲到咳嗽呢，最近日夜温差都非常大，然后还有我们居住的城市里过敏源比较多，然后像是一些粉尘啊，还有灰尘也很多，所以其实咳嗽是非常常见的一种症状。那其实咳嗽在中医上是有做区分的，所谓的咳呢，就是它是指声音的部分，有声音然后没有痰，但是嗽呢，它是比较偏痰的部分，它是有痰没有声音，所以应该都听过干咳吧？所谓的干咳就是有声音，然后一般我们跟医生说我们有咳嗽的症状，那就表示这是有痰，然后而且也有声音的。然后就是因为日夜温差大，然后又因为就是现在过敏源非常多，像有什么过敏性鼻炎啦，所以其实咳嗽是非常常见的。然后有人又一直咳都咳不好，所以台湾有一句俗话叫"偷嘴塞给他，然后医先给他抵上"。然后但是没关系，我要跟你们介绍咳嗽的根源。那其实中医上呢，把所有的疾病都分成2种，一种呢是外感，一种是内伤。那咳嗽当然也不例外。那所谓的外感呢，就是一开始感冒就会咳嗽，那其实就是外感病。然后像是吹到了风、受到了寒，甚至是中暑，这些都是外感病。那我们称外感病为心病。那内伤部分呢，就是时间拖久了，然后一直咳嗽，然后怎么咳都不会好，那这就是所谓的内伤。那中医上称为入里。那所谓的入里呢，就是细菌并血入里，然后再加上自己本身抵抗力比较好，然后免疫力不好，那就会有一些咳嗽的现象。那我们又称内伤为久病。那既然是咳嗽，它主要病变部位就是肺部。那在现代医学上，就是像是什么支气管啊，或者细支气管。那实际上的病变呢，可能就是什么细支气管炎啦，然后还有慢性咽喉炎啦，或者是肺气肿等等的。然后，其实西医在治疗就是咳嗽这方面，到后期都会遇到一些瓶颈，就是像医生可能都会开一些什么止咳化痰药啦，或者是支气管扩张剂，那这些其实都是治标的药。然后，所以到后期都会遇到一些瓶颈，然后就是有的病人咳嗽都咳不好。然后，所以中医上其实有一句话，就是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且皆聚于胃，关于肺。他这句话意思就是咳嗽并不只是就是跟肺部相关。就是现代医学发现，其实我们咳嗽跟过敏性鼻炎有关，就是上呼吸道的部分。但是近几年来非常流行的胃食道逆流，其实也跟咳嗽有关。像有的耳鼻喉科的医生会问他的病患有没有胃食道逆流。那像有的小朋友过敏性鼻炎都一直好不了，那其实就跟就是肠胃有关。就是你如果像这上面就是中医上有一句话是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除痰之器。脾就是我们的就是肠胃消化系统。那我们发现，如果肠胃消化系统好的话，营养就会到达我们的心肺，那就可以。营养可以到达我们的心肺，那就可以提高我们的抵抗力，那就比较不会有咳嗽的现象出现。那其实讲了那么多，咳嗽只是一种现象。那像是有的老人家就是最后都有一些心脏病所引起的咳嗽。那虽然就是咳嗽嘛，然后有痰之类，感觉好像跟肺有关，但它这实际上是跟心脏有关。然后中医上呢，就是肾的部分。那就是中医上是肾的部分，然后肾其实是代表我们体力还有就是抵抗力的一个就是器官，所以其实顾好肾，我们的体力、抵抗力就会好。那就是中医上，
如果提到呼吸道上面的疾病的话，就要考虑到3个脏器。首先就是所谓的肺部，就刚刚说过，咳嗽主要病变的部位是肺嘛。然后第2个器官就是我们脾脏的部分。那脾脏就是肠胃消化系统。那肠胃消化系统如果顾好的话，营养好，那自然抵抗力就会好。所以现在有很多爸爸妈妈都会买什么优酪乳啦，或是益生菌给小朋友喝，就是从肠胃这个根本去进行调理。然后再来第3个脏器就是我刚刚说的肾，那肾就是代表体力，所以只要顾好肾，抵抗力好，那就比较不会有咳嗽的现象。好，那我们的咳嗽呢，其实又分成3种，主要是热咳、寒咳还有燥咳。那热咳它的症状呢，主要是它的痰或者是鼻涕会是黄色的，然后喉咙痛、嘴唇干燥、舌头偏红，然后严重的话甚至会有发烧的现象。然后再来第2种是寒咳，寒咳的话，它主要的症状是分泌物是清晰透明的，然后不会有喉咙痛的现象，然后而且寒咳是会咳比较久，比较难治，而且它的症状比较不太明显。然后燥咳的话，就是喉咙干痒所造成的一些咳嗽。然后中医上有一句话是治寒以热，治热以寒。所以呢，热咳的话，我们主要是以偏寒性的药材去进行治疗调理。那像热咳的话，我们的中药材就有像是杏仁，杏仁它是很好的泻火，然后止咳药。然后我们中药上用的杏仁是苦杏，然后要注意的是苦杏要非常注意苦杏的用量，因为苦杏它可能会对我们的呼吸有抑制，就是呼吸系统有抑制的作用。然后再来是浙贝，浙贝的话它是一种很好的化痰药。那还有连翘，还有金银花。那连翘跟金银花其实是药对，那它主要是对我们上呼吸道的清热解毒药，也就是一种广泛的抗生素。然后再来是寒咳的部分，寒咳就要搭配比较热性的药材。那热性的药材，我们可以先想到一些辛香料，像是干姜啦、桂枝等等的。那最后一个五味子呢，它其实就是可以润我们的肺还有肾，就是治标也治本。那最后一个燥咳刚刚说它就是喉咙干痒所造成的咳嗽，所以它搭配的中药方剂就是川贝枇杷膏。然后这个就是市面上卖的京都念慈庵川贝枇杷膏的照片。然后介绍一下它里面有哪些药材，主要就是川贝，然后枇杷叶、陈皮、沙参、茯苓、瓜蒌仁、远志、莲子、款冬花、桔梗、法半夏，还有干姜。好，然后这段话是京都念慈庵川贝枇杷膏上面的一段话。然后我觉得这段话就是会误导一些消费者，就是觉得川贝枇杷膏什么都可以治，然后不管谁都可以喝，什么时间都可以，就是什么时间喝都可以。但就是其实不是。那我要来稍微解释一下。首先呢，不独为伤风止咳除痰理肺补气之佳品，更能清心降火、润肺养颜、调和脏腑。这句话意思是指，就是他觉得川贝枇杷膏除了治疗之外，还可以用来保养。但其实实际上，虽然川贝枇杷膏可以就是润肺啦、滋养、滋补之类的，但是其实它只能用来做保养用，它并不是治疗的处方。然后再来第2句话是，不论口干舌燥、喉痛声哑或欣然久患、声嘶力竭，一服此膏即可气顺痰除，日渐痊愈。这句话感觉听起来川贝枇杷膏什么都可以治，很厉害。但其实还有它适合服用的时间，像是它就比较适合在感冒后期的时候服用。那如果你在感冒初期的时候服用的话，那因为川贝枇杷膏里面有枇杷叶，那枇杷叶主要是收涩，有收敛的效果。那万一你在初期就服用，把一些病邪都锁在身体里面的话，那
我们的咳嗽就比较难治。那而且我们在感冒初期使用的话，川贝枇杷膏是属于比较甜腻，然后容易生热的，所以这个热可能会导致喉咙更加不舒服。然后如果在感冒后期，然后咳嗽还没有痊愈的时候服用的话，它对于调养生理有非常好的效果。然后还有，除了服用时期不一样之外，还有它对于治疗哪一种咳嗽效果最好也有区分。像我刚讲的热咳就有非常好的效果，因为川贝枇杷膏里面大部分的药材都是偏寒性的，所以它整个方剂是比较偏寒凉的，所以比较适合拿来治疗热咳、咽喉肿痛的部分。然后像是它也可以治疗燥咳，因为燥咳是喉咙干痒所造成的，那川贝枇杷膏可以就是滋润我们的喉咙，所以它也比较适合用来治疗燥咳。然后再来是下一句话是本膏男女老少暑湿冬寒四季皆宜，这句话是指就是感觉好像谁都可以用，然后不同的季节都非常适合，但其实实际上并不是这样子的。就是川贝枇杷膏是属于比较寒凉性的方剂，所以呢，像是有在哺乳期啦，或者是生理期的妇女就要谨慎的使用。然后像是每一家做的枇杷膏，它里面含的药材也不一样，所以在使用之前要稍微看一下。然后如果含有红花的话，就不适合孕妇使用。然后最后一句话是用法置膏于口内，徐徐咽下，或和水调和服用，即能生津祛痰。然后这最后一句话就是指它用法部分分成两种，一种是直接挖一口，然后含在嘴巴里面，然后第二种使用方法就是和温水调和，然后当水喝。那当然效果比较好的会是含在嘴巴里面，让它慢慢化开，因为它这样就可以留在就是主要的就是喉咙这个地方留的比较久，所以就可以就是慢慢治疗我们的喉咙。谢谢大家。有问题吗？就是提到杏仁跟治疗热咳那边啊，杏仁其实应该是没有清热的作用，杏仁应该只有止咳不爽。对，因为我记得你刚才一直讲杏仁是清热的作用，应该不是这样子，我记得不是这样。然后还有你刚才提到肾脏，就是跟咳嗽相关的最有相关的脏器就是肺脏、脾脏跟肾脏。那肾脏它其实有一个中医的概念是肾主纳气，你可以回去再查查是什么意思。就是跟气喘有关。对，你可以再回去查一下这个。好，我也有一个东西要提，可是这只是分享一下，因为我那时候在药局实习的时候，就药师有跟我讲，就是川贝枇杷膏它好像有两种版本，一种是罗汉果的版本，然后好像是法半夏那个好像不能给孕妇的样子。它有两种，一种是现在图片这个啊，有一种好像长得很像，然后它旁边会写说什么罗汉果配方，然后像罗汉果那个好像才可以给孕妇吃的样子。然后我那时候问他说为什么，然后他说他是从一个中药很强的学长那边得来，然后他好像说是因为法半夏跟半夏之间的关系，可是我那时候查我就觉得好像怪怪的，所以我就没去查。对，所以我在想，感觉刚才学妹讲的那一个我不知道对不对，只不过就是刚刚好有想到，就是图片这一个好像不能给孕妇。